那俺那婆子也是个奇葩，我这回可着了，那不是他孩儿离不了他，是他离不了他孩儿。王爷，你别说嘛，什么？那哪个父母不心疼自己的孩儿们呢？那父母心疼孩儿们，那正常啊。那恁妈这是不是也太夸张了呀，刘欢？哎呀，你别说那些了，明儿我打工去的，你搁家就记住一条，别跟咱妈吵架，她都恁大岁数了。你打住，你打住啊！这会儿你应该跟恁妈说，知不知道？也不看恁妈那啥口劲说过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也瞎呀？口不让张，你滚远了，你知道不？我跟你说，老太太，你岁数大了，你说话别撅人中嘛，给自己留点口袋吧。我觉得啥？我想打你的，你刚才撵着这个事儿，打工这个事儿，我还没给你算，你看。再跟你说一遍，我没有撵他，是他自愿的。就是撵的，就是撵。俺别吵吵中不？见天都是这，给人翻透了算是。王爷，算我求你了中不？你别跟他妈吵了中不？是他先撅我的，你找不着？那你都不会让他去了，他都这大岁数了。你还叫我咋让他呀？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是不？这时候你妈都给我吃了，你知不知道？那有你说的那夸张不啊？那再咋说，咱妈比别人强吧？妈，你没事时候也多帮忙王爷，他搁家领几个孩子也可做难着，知道不？你没事别光去来陪。不要指望我，谁生你谁带。要相信我给恁带孩子，我生个孙儿出来，我天天给恁带。生你干这女子，还是教你带孩子的，没门儿！你爱带不带，不带拉倒。刘欢，你搁这听着了，等你妈老了你伺候，谁的妈谁管，我可不管。就不指望你，有望孩儿的，你算哪一根葱啊？你不指望妈，你少说两句吧，你。你给我等着，等让孩子走了我再收拾你。哎呦，我瞅见不刘欢，你妈又搁这等着找事儿呢。那你不吭气不是都中了吗？那他那大岁数，你让他去了，那不啥都有了。是的，他岁数大，他有理。他打我都不应该还手。我跟你说，刘欢，就你妈这好劲儿，你出门了他更伤神。我跟你说，到时候俺俩打架，你可别怪我啊。